好，请看第2页的第1题这个题目。那这个题目的话，它想要问你的是一个基本的函数的概念。那我们都介绍过函数了，还记得函数的概念是怎么样的概念吗？函数就是一个一对应的概念。那么包含哪些部分？第一个，再快速复习一次。如果是函数关系的话，第一个可以1对1，可以多对1，但是不可以1对多，也不可以没有对应哦，还记得吗？这个我们在课堂上有提过，对不对？来，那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这个题目它说，现在有个一对的关系，哪些是函数关系嘞？好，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看看。首先，第一个图形，它1、2、3三个数字对应出来结果，同学有没有发现到1这个数字，它是不是没有对应到任何东西？可以没有对应吗？当然不行，所以因为1这个数字的关系，于是 A 选项它不是函数的关系，不可以没有对应，好不好？所以 A 不对，请帮我打叉叉。来，再来 B 选项当中，这个是不是函数关系？来看一下，从左边到右边，1对应到4， 2对应到4， 3对应到6，那这样子有没有满足一对应的结果嘞？可以多对应哦，1跟2都对应到4当中，这是可以的，好不好？来，所以第2个 B 选项请打勾。再来第3个 C 选项，来同学，那这一个记号你可能对它好像有点陌生，快速说明一下吧。这一个好像中括号这个记号，这个叫什么？这一个叫做高斯符号。高斯符号，来再跟大家快速的解释一次，高斯函数记号或叫做高斯符号，好不好？来，高斯函数记号它是什么意思呢？高斯函数记号以数学上的意义而言的话，它叫做取一个不大于自己本身的最大整数。那所以说，我们再快速复习一下。例如说，如果 1.2 这个数字，来 1.2 数字这个数字以下的最大整数是几？那当然就是1喽。那再来一次，如果是 2.8 以下的最大整数是几嘞？那当然是2喽，对不对？那以此类推，来都可以有什么都可以。例如说派这个数字，来各位同学国中都认识，派叫做圆周率。那所以如果取高斯函数记号嘞，3点多的一个数字，来3点多以下最大整数是多少？当然是3。好，那所以说跟大家快速的说明一下高斯函数记号。那当然负的也可以，所以如果是负 1.8， 来要特别注意哦，负 1.8 以下最大整数以下哦，负 1.8 以下最大整数是几？是负2哦，不是负1哦，负1会变大，好不好？是要它以下往下的方向最大整数负2，可以吗？如果 OK 的话，来快速复习一下之后，那接下来来说一下，任何数字对应到高斯函数的状态之下，它有没有满足一个一对应关系？好，那你会发现是不是每一个数字都可以找到它每一个都可以找到自己本身以下的一个最大整数，一定都有对应吧？那可是你会说，老师啊，很多个对应到同一个例如说 1.2 对应到1，那 1.5 也会对应到1耶，或者说 1.8 也会对应到1，或者当然各种方法 1.438 也会对应到1，对不对？那所以说，可是多对1是不是函数关系？那当然是啊，所以说多对1的话无所谓，多对1依然是函数关系，所以每个数字都有得对应，那所以它是不是一个函数关系？它当然是，好不好？所以高斯记号 OK， 这个是函数对应关系，这个没有问题。再来解看第4个选项，主选项当中，那他说 f 对应到 f 平方，来再试一次，如果 f 对应到 f 平方的话，那请问你一个一个来，1对应到几？对应到1的平方就是1。2对应到2的平方叫做4， 3对应到3的平方叫做9，以此类推。来，有没有每个数字都对应到一个东西？有嘛，对不对？每个数字都有得对应，那就可以了。不论它是1对1或者多对1，它都是函数关系，好不好？来，最后一个1选项 ，f 对应到 f 平方根，那这一个是不是函数对应关系嘞？来，平方根一样，我们来思考。来举个例子，如果1要对应到1的平方根，请问一下，国中就知道1的平方根有谁？1的平方根，平方根有2个哦，因为有正有负，会对应到正1负1，对应到2个数字去，可以吗？
那如果是例如说4对应到4的平方根，4的平方根有谁？10的平方等于4，平方之后等于4呢，就是4的平方根有2跟-2两个可能性，对不对？所以是不是会发现说，1对2，对不对？1对多，那这个可以是函数对应关系吗？好，不好意思，函数对应关系不可以1对多，所以第5个选项1选项错误。那当然也不能没有对应，所以 A 选项跟 E 选项2个错误，其他的 B、C、猪这3个是正确的，请选 B、C、猪这3个选项，好吗？